好的，我们欢迎陈市长莅临，欢迎。是，那我们这边先请市长帮我们说几句话，也我们来进行媒体联访。谢谢各位媒体朋友哈，那我们好，谢谢。来提问，市长可不可以讲一下今天访视其他的餐厅？我们今天最主要是来我们喜爱的创作料理哈。那我们高雄我们喜爱的基金会有四个庇护工厂哈。那因为最近的这一段时间也受到一些疫情的一些冲击哈。那三级也有降到哈，所以我们今天来是帮我们的小朋友能够加油打气哈。那也呼吁大家能够帮忙，那尤其这个受到疫情的这些影响啊，我们现在三节过去啊，都是对我们庇护工厂来讲是非常重要的时间点啊。那所以这一次我们也有针对包括说假如消费满399就可以参加摸彩啊，那800的话就可以送电影票。那假如企业订购超过10,000元的话，也有相关的这些优惠啊，都是希望说能够帮助我们的喜安尔这个庇护工厂相关的这个商品可以热卖。那我们今天来的这个创作料理是台湾的第一家那也都是由我们的小朋友大家在这里那大家都知道做料理跟做一般的这个饼干啊或者是食品会比较不一样，难度比较高尤其这是料理那这个就更需要这种达到这个达人职业职场达人的这种水准那我们创作料理的这个很多的我们的宝宝那其实已经在这里都非常的厉害而且做的这个食品也是大家料理都大家都非常的喜欢那甚至是比很多的料理店做得更好所以我们今天特地来那也要特别感谢我们徐真董事长那在这几年对于我们的宝宝的照顾那我们市政府不管是在补助或者是在整个租金等等这个部分都全力的来帮我们的基金会能够一起来好好的照顾我们这些宝宝让他们能够快乐的成长在这个相关的这个庇护工厂受到最好的照顾。今天非常欢迎我们陈市长到这边，我们真的非常感谢他，我们陈市长真的是很温暖的市长，最温暖的市长。他在这一次疫情期间，不管对我们弱势朋友的任何要求，有关疫苗施打或者是快筛剂，我们对他有求必应真的非常非常温暖的暖男那今天呢来到我们这边庇护工厂，我首先也跟他市长介绍一下，我们这里的汤儿可以制作每一个餐点。为什么？因为我们的餐点有在我们前面有一个前置，另外一个运工厂做前置作业，所以来到这边，不管是煎、烤或者是炸，他们都是很顺利。等一下，我们他们还会教市长来做一下餐点，他们是真的能做，所以他们在这里的训练很扎实。我们这边收容的汉儿有20个。有18个是庇护性就业，有2个就是一般雇用，然后他们训练完转介出去都很能成功，他们已经转介成功20几个了，11年来然后我们今年就转介出去3个，而且庇护工厂还有一个好处，就是说我转介出去，我会先给他办留职停薪，那他出去如果不能适应，他还可以再回来。这个是我们也是我们政府的给我们的这种力量所以我们非常谢谢政府
对我们这个避孕工厂所有的支持，那我们是不是就请我们的汉儿来为我们跟我们市长一起？因为今天来了很多的议员哈，包括陈慧文议员、张安丽议员、汉中议员，全峰啊，那还有孟竹，我们几位参选人啊，志荣还有博雅，宇珍啊，几位参选人都到现场，要谢谢他们的关心啊。那我们就要开始了，大红花。谢谢市长。接下来的活动，我们要先邀请到我们庇护工厂的店长来为大家介绍我们这间餐厅的特别的特色，请店长。市长好，然后在座的媒体大家好，我是那个创作料理的店长，我叫维新。那今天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个庇护工厂。我们是一家吃到饱经营方式的餐厅，然后我们目前的座位数总共有47个座位。然后在我们的餐厅形态是一个开放式的厨房，那外面的话这边是外场小长型的客席，那内场的话我们有前面分成冷食区，然后后面是热食区。那我们目前共聘用14名的身心障碍者，那我们原聘用的名额48名，那今年有1名离职，然后3名有成功转钱到一般的职场。对，然后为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内场的工作内容。我们冷食区的话，我们就是从一早的洗米，然后切菜，然后到餐期的制作食材，然后前面卡布里台的橱窗陈列，都是他们透过训练之后，然后学会的工作。然后内场的热食区部分，这边有炸物，然后烤物，然后蒸物跟煮物。然后在炸物，因为危险度比较高，所以我们是由一般的工作人员去操作。那比较有难度的是，像是烤物区，像是要判断肉类，然后鱼有没有熟，我们都是透过训练，然后让他们到现在可以独立去操作这些工作事项。对，那接下来我们由那个我们外场的那个浩茂，他是我们外场的服务人员，然后浩茂会介绍一下自己的工作内容。我们欢迎浩茂。大家好，我叫做浩茂，我来许昌的换过药理市里的，我现在要介绍我的工作内容，有接待服务、外场服务、环境清洁、生气清洁，像是服务客人公共餐，都是我的工作。谢谢大家。好，谢谢。那我就来试坐看看了啊。好，谢谢。来您跟我们第一道料理是什么呢？可以收队。好的，您跟我们第一道料理是要做什么口味呢？我们要先来做消毒哦。第一道料理，一会儿要我们带来的是松露甜虾握寿司，那请民工开始喽。我们工作人员帮我们准备一下醋饭，醋饭是非常重要的。那也请市长帮我们戴上手套。这边请市长也帮我拿2颗醋饭。我们现在要示范的是松露甜虾寿司。对，那现在我们一个寿司饭上面会有两只的甜虾。右上角那边是甜虾，我们也是先夹取一只，然后再放第二只。对，放2只。
是这样躺在那个米上面躺不上去。好，那另外一颗寿司扇上面也要放甜虾两只。
综合坚果。综合坚果。叫。我们先拿那个豆皮，对，拿两个。对啊，我们要先消毒。今天消毒。然后民工也拿两个豆皮。那在豆皮拿取的话，要轻轻的。轻轻剥。来，再前出吧。
好的好的，那我们正前方镜头再来一张。好的，那还有没有媒体朋友需要？右边，我们右边再来一张。好的，还有没有媒体朋友们需要画面？啊，这边这边这边还有一位我们上方的同我们的同仁。好，谢谢。好，谢谢，再次谢谢市长，也谢谢民工小师傅。这个难度真的很高。谢谢市长。摆这样，然后又摆的漂亮，看他这个是专业水准，他人的水准。对，接下来。好的，好的，谢谢市长，谢谢民工小师傅，谢谢。这个男孩，这个女的，里面还有小男孩，没有礼盒。那我们来一起看向前方的镜头哦。再次谢谢市长及市府的长官今天的关怀与莅临。好，谢谢。我们看一下右边。好，来，我们看一下右边，右边的镜头。帮我们做那个中秋礼盒的采购。再次谢谢市府及市府团队，谢谢市长。谢谢。好的，谢谢市长今天的光临，再次谢谢市长，谢谢各位媒体。